来请收看《舒适好主意》。舒食好主意，美味有创意，各位菩萨阿弥陀佛。欢迎收看今天的舒食好主意。现代人啊，老是三餐在外，而且吃得又急又快。大人们啊，忙着工作，学生呢又忙着上课和补习，常常吃东西啊狼吞虎咽，或是随便乱吃，甚至有时候还一两餐没吃是常有的事，这样子对身体都是非常的不好。让我们从吃的认真、吃的健康做起，尤其是吃素，能够排除体内的毒素，让身心更加轻松，身体好了，生活作息自然好，在外也事事顺心。那今天要教大家做什么美味的素食料理呢？让我们一起来观赏下面精彩的节目。今天呢，我特别要为各位介绍的这一道美食啊，是非常非常的简单又非常的好吃。首先呢，这道美食啊，我们了解它什么名字呢？叫做芝麻鲍鱼菇。你看这么简单，看看这里的食材，来认识一下食材。鲍鱼菇，这个你看这么大一片鲍鱼菇，既便宜又好吃啊。白芝麻，这个是低筋面粉，去把它调水，调好的水，就这样而已。那再看看这边的调味料，来，地瓜粉、太白粉各一半，一样比例都一样的，然后这个是油，这个盐、糖、胡椒粉、番茄酱，加起来是一道非常好吃、小朋友最爱的食物。张师兄，什么代志？你吼设计这个菜实在是足可爱啦，是简单吼、哦。不是，但是我吼感觉足好食，佮足好做诶，嘿。所以呢，我嘛才想要做。啊，我希望讲做啊，好，遮侪小朋友哈都爱吃哈。我想，我囡仔爱食咸酥鸡哦，这都无事。安尼嘛，好。你只要健康，我在家里做，我最安心。好，我们来静静的观察你怎么做。鲍鱼菇也好啦，或者是杏鲍菇也可以。我要稍微这个叫寿喜档，切片，对，我们好要吃不一样的哈。最后啊，这个有很多做法，你比如说你在大概我们会裹粉嘛，炸完之后你要做咸酥鸡的也可以哦。你就弄胡椒盐，九层塔拌一下就好了。你要做糖醋的也没关系。你要做其他的味道都可以自己试一下。我哪该种点芥末椒盐？当然可以，应该嘛，真好吃啊！真的，所以呢，变化很多。变化很多哈。其实素食并不像我们想象中那么难。对的，对不对？我想寿喜人家加加菜啊，加。变化还叫不行。一个师傅讲讲，伊去讲做饭回来讲，恁一定爱拜素的，我才有来哦，恁一定爱拜素的哦，阮拢食素的哦。结果迄个主人家吼，足欢喜的讲，好好，我特地用配合的。结果是食饭的时阵，拜拜的时阵，十几盘捧出来拢素的。拢素的。素的是啥物？拢素。素青菜。素青菜。十盘、十几盘、十几种的素青菜。那个脸都绿了，我说我是脸都绿了，通通是吃这个素青菜十几样。这个有一个小的，我们就是一半的地瓜粉，一半的太白粉，这样混合一下，综合一下，再收，那不一样的味道你可以。对，很接受的哦，有收啊，有那个太白粉，它那个秋度，对，很棒。好，很好吧 ，OK。好，阿哥来。那我们要稍微裹一下，裹一下，不然你不裹，这个是好，我们用低筋面粉，低筋面粉，小的一个水杯，那比例大概4:1的，
是哈，无紧啊，对不对？我们算讲要给它调那个粉就对，无你油油，那这样滑滑的粘不上，对不对？就先蒸一下。好，海梅就放在这边好了嘛，哈。对，放旁边，大家一起上油锅。对，油锅旁边就加热了哈，哎，对，很简单，大概就这样哈，三碗哈，让它均匀一下就可以了。哎，好，我看你筷子拿来，我倒油。你倒，我两个筷子，洗手了就。你这紧啊，哎，对嘛，马上哈。哎呀，太紧了哈。就是慢慢的，那油温大概保持在170度左右就可以了。对，哈。啊，分量你要卡一个哦，嘿。哎，因为你若无卡一个，规点会回来了，哈。那么，那也是会高。对，哈。那很快了，两分合作无间哈。实在讲哈，要找到这好的推广素食的搭档嘛，歹找嘞。对，是因为大家都对这个科代志吼有兴趣，对，所以然后不会说啊。这个要有什么回报，我们就需要能够推广最重要。所以说实在的，用我们的生命啊，哎，对，有生之余啦哈。说实在的，素食需要你啦。不啦，要靠大家。哎啦，其实我们每一个好朋友，我们都是一样可以推广的。对啦，但是啊，从自己做起啊。啊，今晚我把人我懂你嘛功力。我懂你嘛功力。讲。啊，其实是怎样？你推动素食，实在是你，我知你是一个非常无闲的人。啊，你能够抽空，啊，能够哈，啊，有时候姐姐又比较矮，比较哈紧张，又比较会啊那个碎碎念啊，哎呦，真的很讨厌哎，对不对？啊，但是啊，真的非常啊，我发现到天底下没有一个妈妈不会念你，好像因为对孩子是这样啊，妈妈的心，她关心哈孩子的每一个生活每一个点滴啊，那不会念我干嘛做乖？但是我发觉到啦，哈，虽然我碎碎念哈，但是我觉得你还是对我很好。一样啊，好的这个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哈，我让你修忍辱波罗蜜啊，对不对？波罗蜜的那个。哎，好像忍辱啊，所以讲立马要感恩。感恩。嗯，对，这个社会是很可爱。互相感谢哈。这个社会真的很可爱哈，所以我想说啊，人来给你美哈，工业缺点哈，你也感谢他。啊，不过讲啊，你讲，不过人拢是容不下哈，不容易了哈。哎，不要简单嘞，对不对哈？真的是不容易呢。没有，我们就起这个真根心，就会烦恼。哎，烦恼心马上的啊浮现了哈。这样弄哈，我一会差不多了。很快，差不多。这块应该挤就变了嘛哈，炸一下大概炸到金黄色的，大概炸5分钟吧，差不多。因为这个这种菇是非常好炸的东西呀、啊，对不对？金黄色就可以了。对，我现在开始要学习感恩的心，因为你让我精进，让我学习，让我互相学习，互相学习。好，看一下，这样可以，现在好了。哎啊，这些呢，这几个再放下去好了。好，对的。没插到这几个了哈。好，这很棒。这种菇炸是非常非常非常好吃，非常好吃，好吃又快。你真的要试试看。嗯，真的不惜外买书那个外号，买那个车的咸酥鸡哦。啊，当然了，所以哈、哦，有人无食素，伊唔知影讲，哎呦，我素是要哪做哈、哦？他真的是没有办法体会到哈、哦。所以呢，哎。我们已经完成了，来，这旁边就慢慢炸，大概油温哈，170左右就好了哈。好，那旁边我们现在重点来了，我们要调，即将炸完了哈。嗯，弄点胡椒盐也很好吃，非常好。哦，一定的，所以我无想到这呢，我刚才想到我那边的红开要撒胡椒盐啊。啊，就简单嘞，哈哈哈。要烤什么？那我们就要加一点点哈。酱孩子更喜欢吃的啊，番茄酱，番茄酱跟一点有点糖哈，让它来做糖醋味是不是？对对，不同的色泽啊。但哦对，酱这样做起来很热的时候一定非常的好吃。对，旁边照一个小朋友哈，小朋友哦，莫怪讲，我是讲你刚刚这行菜是要卖上衣的，是要卖啥？要叫我安怎介绍安呢？本来就这彩的是干的，你看这个非常舒服，非常舒服，不一样。要是我不是小孩子的话，我喜欢吃这样炸起来，加上各种的调味品就好了。好，我一直想，啊、不你要问导游，他会讲，
碰到我想不知啦。纯豆酿的酱油。我是想站起来撒一点那个芥末酱。番茄酱很特别，加一点油，让它热、嗯。对，它就在释放。对，番茄茄红素。茄红素就出来了。研、嗯、究、嗯、出来了哈。嗯嗯，来吧哦。好一下哈。先少袂啦，较济。你较济吗？加一些。好，不要紧。应大家的要求。好了。我今天上他的次了。对。有看物件较济着啊。旁边也差不多了哈。可能火要大一点才起锅才不会。对。好，来一点点糖。有点小火了。嗯。要休息一下哈，糖下去哈。嗯。大概比例哈，大概少一点点哈。好，胡椒粉一点点。好。主要也是它吃起来不同的香气会出来哦。嗯，啊不，一滴滴一点点的盐会增加它的那个回甘的现象，一点点就好，一点点就好了。好，好，差不多了。好，这个就是哎，哦，这很棒，这个叫那个旁边的好了，好，准备。来干啊，这个炸起来，我想光放那个芥末椒盐，或是这个这叫什么？胡椒盐哦，这个就已经很好，你看看。几碗三炸一个，你看可以做这个，好做糖醋的，做椒盐的，做芥末的，做咸酥的，哇，你看几碗三，大家都会哈。当然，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嘿。抗起来。没抗起来。哎，它金黄色的，对，更酥会更酥，没关系了哈。已经关掉了吧？没有，这样还可以，大家换一下。好 ，OK 了。所以在家里做菜哈，也办了一次事哈。好，你要在这边办了，然后我以为直接淋上去。拌炒一下。好，这样子哈。再拌一下。哦，这样子拌啊。小火让它拌一下。啊，这样子啊，让它的每一块都有粘到这种哈。嗯。上色哈。这就跟那本书麦当劳那种的嘞。很舒服啦，无输伊吼，对啦，那也输伊。我刚提着这旁边，我就知非常的好 ，OK 啦。等我。啊，等我。嘿，因为唔好煮伤久，还嫩起就唔好食。你要无水分，对，嘿，没有水分的话，它就你煮久了，那个番茄酱里面也有水分啊，对不对哈？所以不要太久，赶快拌一拌，就让它起锅，对不对哈？哇，这把水呀、啊！这也可以啦，再加一点芝麻，哇，真是太棒了！来，来，阿宝，水一点，芝麻叶，好芝麻哈，好，一起来加上芝麻。一个煮好煞无感觉，干那一项安尼咧，一煮好没感觉是只有一样东西的。嗯，好，好，来，再芝麻上去，来汤匙。我想去玩嘛，虽然去有但是咱的大剧尽量哈，我们真的多一点。所以你看里面的番茄，还有番茄的香气，加上胡椒的那个香气，实际上世界有很多不同的口感的层次。你没看那简单哈，对，然后有一点盐巴的那种回甘，所以就很完成了哈。好，这一盘就是。芝麻鲍鱼菇，啊，其实杏鲍菇也可以这样做。杏鲍菇这样子也很好吃。对，连那个猴头菇也可以这样做。也行，通通菇，只要菇这样做起来都很好吃，请大家试试看吧。芝麻鲍鱼菇，食材：鲍鱼菇、白芝麻、低筋面粉。调水，调味料：地瓜粉、太白粉、油、盐、糖、胡椒粉、番茄酱。做法：一、将鲍鱼菇切片备用；二、地瓜粉和太白粉比例1:1，搅拌好备用；三、使用低筋面粉和水，大约4:1比例调好，将鲍鱼菇沾湿。裹上萼调好的粉，放入油锅中慢慢炸至金黄色即可。四、酱料：加2匙油，2至3匙番茄酱，
二至三匙糖，或少许胡椒粉和少许盐，小火加热拌匀即完成。五，将炸好鲍鱼菇放入酱料中拌匀，再放置盘中，撒上白芝麻即完成。再下来呢，要为各位观众示范的另一道菜叫茄香腐竹，这个名字非常好听，而且也非常的简单。来认识一下它的食材有哪些呢？看这里，这茄香是一定有茄子的，主题在这里，茄子，还有点辣椒，然后是那个小玉米水，那个九层塔，这个是腐竹。好，腐竹泡水的，所以这样好。腐竹、青豆仁，好，这个就是素肉燥。然后这个香菇，好，那个香菇干的已经爆香爆好了，香菇就这些就可以了。再看看调味料有哪些呢？乌醋、五香粉、油、橄榄油，好，一点糖，一点酱油，这样就 OK 了。这样加起来会成为一道非常好吃的茄香腐竹。老师兄，有，就过来了。那两个堂堂小学生，哎，老师在叫小学生呀，哎。这个时候我们两个才能够增加友谊啊，在这个时候是最棒的。来，赶快来示范这一道。这一道很简单，就是茄香腐竹。嗯，就是用茄子还有腐竹，就是一种豆皮做的啊。对，天然的，跟豆包大概也差不多，不过它比较 Q 一点点，那个 Q 哈。这蛮健康的东西。好，来，请你示范。来，那个茄子，我们来给它滚刀。要滚刀吗？还是要吹对半？滚刀好了，滚刀好了。滚刀。你这天无闲哈，会当跟你做伙哈研究素食哈。进食在小块，那我们就把它切大块大块。嘿，好，没了啊，这不会也蛮是爱捶这时间哈。对，什么胆子想要紧哈，利益众生的胆子想要紧，也是学习的哈，能够推广是好事情。对，因为我们的目的就是想说，不管如何就是要推动素食。对对对。好，虽然讲咱的功夫有限，好，当然比嘛比袂掉啦哈，阿麦跟人比了，咱就自己感觉哈就不会难过了。其实韭是一个很好的食物呢。我还记得以前人说，吃韭，人说，以前人说吃韭才会笑到，意思是你就会死。真的吗？我不知道呢。以前我妈妈吃韭才会笑到，笑到就是说这样心欢喜吧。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，以前人说。那这茄子其实为了它保持颜色，我们要稍微辣一下油。对。然后它里面熟透。这顺便跟人说哈，茄子的话你一定要去过油一下，但是你为了颜色不要变，你一定要把它压下去，让在油温里面都有泡到油。对，那你没有压下去，就要看现在让它这样做法一直翻滚，让每一个地方都能够接触到油，颜色就漂亮。哎，颜色，你这盘茄子夹颜色不漂亮，那就看了就拍夹，色泽就不水。对啊，所以说把它翻一翻，每个地方都沾到油了，安尼得。可以，就就碎了啦哈！你俩跟他安尼哈，炸一下起来，淋上酱汁也就很好吃了，很对，很好吃的哈。我把麦克唱下嘴辣椒，我要跟你控制。我想要跟你控制辣椒。周师姐都讲，我辣椒拢在心嘴。你看，我就喜欢吃辣，因为辣好刺激一下那个心怀。但是咱袂使安尼想啊，咱是要教人做。啊，咱要是讲人啊，要食辣的人，家己加较济。对对对。啊，你呐，人为人啊讲，我讲，我辣椒直切，我阿蛋这干咪食，这干咪食黑暗。因为像我这种不喜欢吃辣椒的时候，我咪食家己加的，我来改啊，这要怎么办？啊，人会想讲，辣椒无加遐多，是不是味道的走样？啊，所以人家会有一种犹豫。
那我们里面辣椒加少一点。其实它有一个概念啊，就是其实它如果这个茄子炸好，加一点点四面买好的那个酥肉酱，拌一下，而且我们就是自己调，我们弄这个大豆卵，大豆蛋白，那叫做酥肉了哈。酥肉哈，光酥肉较好讲啦。然后加一点点香菇，香菇嘿，安尼调起来就真好吃啦哈。小心炒一下，好。哦，很袂歹哦。啊，你这个嘞？他菜我就是炒汤，我先让它锁味道。哎，我看安尼炒真好吃啊！配饭做去啊，挂便当啊，吼。我爱炒，我爱掺一些嘞，爱掺一些菜脯。菜脯，那个掺菜脯的味都无感觉。啊，边已经差不多好了哦，你看哈，已经留完那个水分都已经差不多了，哎。还可以一点点，还可以沾一点点，哎。下一下没关系，有差不多的哈。嗯，就第一炒。先我给你切好吧，没问题。切 ，OK， 切刀，大块小块都没关系。好，卖太多了哈。没有也没有关系的啊，这个是刚才搓一点脆感的颜色。你看我传了，那我给它切起来了哈。好，来，起锅。好，放下去哈。哎，放下去，好。好，然后慢慢啊，辣椒买个黑的哈。哎，辣椒黑的。好，快过来，再见。好，听你的。听我的。好，我们首先要加一点点的，乌醋，乌醋不要，糖，一点点糖，因为这个乌醋爱阿妹加袂再加，不要加很多，一点点糖。阿妹加话就让家己看着办，对，你爱加加加低的糖加低哈，啊，最好是像这种做素肉炸的话，是最好是酱油炸好一点的，哦，纯多量，哦，还非常要紧哦哈，啊，做的好吃不好吃，酱油是很重要的哦。好，差不多了，可以了哈。嗯，对，我两份拿呗。炸的，我们将不要花菌下来，炸好的。这个哈。好，可以下。好来。嗯。那就配分瓦后面。那我们会习惯加一点点的水，高汤让它煨一下哈。对对对对，哦，这特别好吃了。这个哈，平常哈，那讲。熟悉的无味无迄个香味哦，这个就可以代替，对，我刚刚看你做，我就知这人一定好食，看一定赞了。很简单哈，你看真的好，看到你颜色漂亮。啊，是呀。先来配饭哈。嗯，再来做做饭便当哈，是不是？哇，你看太小了哈，还不够掺高汤吗？不呀，这加起来。我拿麦掺满你的。也可以，但是因为我喜欢吃它的那个香气。好了，好，你就可以了。徐贵炸咖。拍谁拍谁？我要给你。也没有关系啦，因为我要让它煨一下先哈。好，煨一下。让它收汁了，因为我们那个素肉，它原来是原来大豆蛋白，大豆去做出来大豆蛋白，还挺牛逼的。对，让我们需要靠我们的一点点的盐。哎，我们这边盐，我们用酱油跟点糖下去，是，然后我们加一点点的五香，让它香气，能够上来。OK。OK。哎，再煨一下，把那个味道入味哈。他老公做起来哈，我起码我老公那个煨这个，我就想到一个煨面。做这个煨面很好吃，嘿，外省人看到做煨面，安达人他就走。煨面很好吃，哇，这看那个金色色的，就好吃，亮晶晶的。加快了哈。哎，对对对，非常棒，非常棒。就是它的色泽要出来。对对对对对，这你今天做的菜哈，非常的好，好拿到食材，调味料也很好拿，对不对？好，而且呢，最主要非常的下饭，非常的好吃。哇，香气出来了，来，好，来放在这里。量还蛮多的哈，大概全家哈，五六个够了。好简单嘛，真简单。所以在家里做菜，真的可以有不同的方式去尝试。连顾虑的啊，这种也其实没有什么特别说多难。或者讲哦，举一反三嘛，哈，连都可以看。哇，原来会爱上它，真的会爱上它。我从不会做菜，学做菜，哈，考执照，那一关一关过，觉得无形中。
做了有趣味哦。好，趣味了哈。做了有趣味，还是有趣味。我感觉周师姐你也真用心哈。我无啦。自己又去考执照，为了推广素食。哎呀。教学我是哇，这个真的很棒。啊，咱无去考执照，咱唔知讲重点在倒啊哈。啊，到底爱注意什么款卫生啊？哈，爱从什么呀？这个真的是，好，人家既然制造了这个执照哈。就有它的原理在，它一定有它的原理在，所以咱吼，好，还是比如说我去考营养师执照啊，哎，那个咱用下面干下面营养是什么搭配，哎，搭配起来哈，对人体也好，其实最受益的是谁？是自己啦，对嘛哈，咱讲啊，咱做好像家，肯定还要个其次，最受惠的是自己，有啊，健康嘛，家己健康是，对唔对哈？好。这个茄香腐竹，腐竹对哈，腐竹那买无要紧哈，你得用买豆豆啊类的豆包要紧可以，好、哦、可以的哈，好，好，这个就是茄香腐竹，大家来做做看吧。茄香腐竹，食材茄子。辣椒、小玉米、九层塔、腐竹泡过水、青豆仁、素肉燥、干香菇，调味料：乌醋、五香粉、橄榄油、糖、酱油。做法：一、将茄子切块，过油一下，炸至水分出来即可起锅备用。二、辣椒切断。小玉米切断备用。三、起油锅，将素肉燥、干香菇、腐竹、小玉米和辣椒一起拌炒，加1-2匙糖、2-3匙酱油调味。四、将炸好茄子和青豆仁一同下去拌炒，再加一点水或高汤，慢火煨，让味道入味。五。最后再放上九层塔拌炒即可完成。哇哦，狗狗好可爱哦，但是没有主人的狗狗希望有人爱。你可以选择狗狗的品种，但是不用选择的是他们的忠心，他们缺的是一个机会。在外面流浪的狗狗们也渴望您的关怀，需要您的帮助。台湾救狗协会邀您一起护持、救护、养护流浪狗。划拨账号5001-6766，5001-6766，户名台湾救狗协会。世界不遥远，慈悲爱相连。